机场内点餐，外卖小哥配送到登机口，这一服务在北京大兴国际机场已经变成现实场景。11月4日起，大兴机场正式开启外送服务，首批有21家机场内餐饮商家接入，外卖食品均与线下购买保持同质同价。旅客如果要使用订餐服务，可以打开大兴机场 APP 或饿了么 APP， 定位于大兴机场，提供外送、餐饮服务的商家及餐品会一一呈现。目前加入机场内的餐饮商家包括小大董、西少爷肉夹馍、庆丰包子铺等，涵盖中式快餐、咖啡茶饮、日料轻食、烘焙甜品等品类近700款食品。界面新闻了解到，饿了么男技师们会统一持有机场通行证上岗，有了通行证便可进出安检隔离区。外卖餐食配送到登机口以后，旅客需在地面用餐，还是可以携带到飞机上。大兴机场负责人表示，机场只能保证把餐品精准送到旅客所在的登机口，至于是否能够携带至飞机上，需要乘客在点餐之前咨询所搭乘的航班的工作人员。未来，大兴机场和饿了么还将在无接触服务、智慧应用等方面继续探索，持续优化外卖服务体验。CNN记者报道。